但是呢，他妈妈去世了之后，他非常非常的埋怨上帝，他只能够跟他爸爸在船上面做这个水手，做这个 sailor， 染上了很多很多的恶习，生命完全好像没有盼望那样子。他是一个白人，他甚至被抓到非洲那边当着黑奴来使用，所以你想一下，这些他的主人回来，其他的黑奴也非常非常讨厌他。他曾经贩卖过黑奴，他曾经做了很多很多伤天害理的事情，但是呢，他这样的一个生命，当他愿意回转到神面前的时候，上帝从来没有撇弃他，上帝从来没有丢弃他。就好像今天早上我们讲的这个烂子这样子，只要你愿意回转的话，不管你过去什么样子，上帝都愿意好好的保守看顾你。John Newton 后来的时候，他成为了一个牧师，然后他把他自己的经历写成了这首诗歌 Amazing Grace。 他是告诉世人说，你看 I once was blind but now I see， 我曾经是瞎眼的，我看不见的，但是现在呢，我能够亲眼看见上帝，看见这个恩典在我生命当中是何等何等的美好。但是John Newton，他虽然那一次的就是船灾之后呢，他愿意献身给上帝所使用，但是John Newton他还是有软弱的时候。他虽然说他愿意好好的献上给上帝所使用，就表示他下了船之后马上去献身这个传道人吗？不是的，他还有一段逃避的时间。当风平浪静的时候，船到了这个港湾的时候，一切都平静的时候，他突然间觉得，哎，为什么我要？会不会只是一个心理作用啊？其实这么巧合而已。所以他后来又有一阵子的时间，他逃避了，他愿意好好服侍上帝，好好回应上帝，但是有一段时间他逃避了，他不愿意被上帝所使用。后来的时候，三十多岁的时候，他才真正是再一次回转，回到神的面前。然后那个时候才成为一个牧师，才好好被上帝使用。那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晚上让我们继续看这个，让我来看，继续来看这个的关于这个奇异的恩典的时候，我们来看第三个 topic， 我们是讲到回归这个恩典。回归恩典。OK。我们来看一下圣经。哦，我的圣经没有上来，一定要帮我拿上来。再一个，两个人。OK， 好，今天早上的时候，我们是讲到这个小儿子，对不对？他讲有一个人。他有两个儿子，一个大儿子，一个小儿子。谢谢。早上我们讲的这个小儿子，这个浪子回家了。但是圣经耶稣基督讲这边说，他不是马上就结束了，他还有继续讲下去。这个的比喻，这个的故事，他还没有讲完。今天晚上我们看接下来这一段，15章25到32节，路加福音15章25到32节，就是今天早上的时候。第23节，第22节，他就把上好的袍子穿给他穿，戒指戴在他的手指上面，鞋子穿在他脚上面，牛犊宰了。因为他说，我这儿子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他们就快乐起来。然后呢，就开始结束了吗？就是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生活吗？不是的，还有一个人，不要忘记是谁呢？小子的哥哥，大儿子。OK， 大儿子怎么样呢？第25节到第32节，我们一起来读。25节到第32节，那么我们就分开继续轮流来读了。25节，当初节，我们请这边的弟兄姐妹，25、27、29，这边的弟兄姐妹来读。旁边的也是这边。然后呢，双数节的呢，请这边的弟兄姐妹来读。OK， 25节，准备好了吗？25节，来，一耳上。那时，大儿子正在田里，他回来，离家不远时。听见作乐跳舞的声音，便叫过一个仆人来问是什么事。仆人说：“你兄弟来了，你父亲因为和他无灾无病的回来，把肥牛犊宰了。”大儿子却生气，不肯进去，他父亲就出来劝他。他对父亲说：“我服侍你这多年。”
从来没有违背过你的命，你并没有给我一只山羊长老，叫我和朋友一同快乐。但你这个儿子的生命混进了你的产业，他一来了，能再为他带来天国。父亲对他说：“儿啊，你常和我同在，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最后，请我们一起来读：“只是你的这弟兄，兄弟是死而复活，死而又得的，所以我们理当快快快。”那一个时候，小儿子回家了，小儿子悔改了。天上双讲，他终于悔改了，他终于知道，原来在外面漂流这么久，父还是如此的爱他。他回到家里面，然后他的爸爸非常的欢喜快乐，然后呢，为他预备了好多好东西，恢复了他的身份，恢复了他的地位。但是什么事情呢？是不是每个人都很开心呢？家里面是不是每个人都开心呢？不是，有一个人脸红了。这个人脸红是谁呢？他的哥哥脸红了。怎么可以这样子？我的这个弟弟出去外面乱花这个钱，然后把产业丢掉了，产业花光了，现在回来，妈妈还是这样爱他。哇，这个哥哥非常神奇的。今天晚上我们来看谁？我们来看这个哥哥，我们来看这个大儿子 ，Return to Grace， 回归恩典。回归恩典不是小儿子吗？小儿子是浪子来的吗？一定是离家出走才是这个浪子吗？不一定，可能待在家里面，你也是一个浪子。在上帝的家里面，你是一个基督徒，难道你就不是那个失丧的人来的吗？难道你就不需要上帝的恩典吗？我是一个基督徒，我有来教会做礼拜，我有参与聚会，我有侍奉，那你就是一个不需要回归的吗？或许。可能你的心在教，可能你在教会里面服侍，你的身子在教会里面，但是呢，你就好像这个大儿子这样，他也是一个其他的不同款的一个的浪子。怎么说呢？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晚上的时候，我们谈到这个回归恩典。角色提到了这段经文里面没有提到弟弟了，弟弟没有这个什么 action 在里面的，基本上就是爸爸跟大儿子他们两个的对话。然后呢，这段经文是讲到浪子这个小儿子，他回家之后呢，他家人反应就是他爸爸跟他的哥哥这个反应。这段经文对基督徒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经文。为什么呢？因为他提到无论是罪人，像这个小儿子，他是一个罪人，他需要回转；但是呢，一个的义人，一个在耶稣基督里面被称义的人，也需要回转，也需要回到上帝的恩典当中。真的是这样子吗？求主带领之门，让我们一起好好的来思考今天晚上的这一段经文。我们一起祷告。恩主，我们感谢你，主，你带领之门今天时间在你面前，我们可以从你话语当中一起来思想。主，今天早上我们思想关于小儿子的事情，他是一个浪子，他回归了。但是这个时候，主，我们祈求你继续安静我们的心，带领之门，让我们能够明白到关于这个大儿子，这个我们基督徒该怎么样回转在你面前。我们打开你的话语，祈求你打开我们的心，继续预备我们的心，让我们讲的，让我们听的，能够在你面前得着主，让我们得着信心。我们恭恭敬敬的仰望交托，以耶稣基督的名，我们祷告，阿门。当这个浪子回家的时候，大儿子的反应是怎么样子的？如果你好看这个经文的话，非常非常 interesting 这段经文。第二十八节的时候，他提到什么样呢？第二十八节的时候。大儿子却生气，不可进去。父亲出来劝他。大儿子出来的时候，大儿子一出现的时候，他怎么样呢？他刚刚很生气，不愿意进去家门里面。为什么呢？因为家里面摆了这个宴席来庆祝他的这个小儿子，他的弟弟回家。他生气的把弟弟回家，他不愿意进去。他的反应是怎样的？他埋怨他的爸爸，埋怨他爸爸说：“爸爸，你偏心。”你实在是偏心，我在你家里面坐了这么久，我为你做牛做马，这么忠心耿耿于你，你从来没有为我宰杀一只牛，但是这个担子，你这个孩子回家了，你为他马上做这个大，这个摆这个大宴席，哇，做这个哥的心里面愤愤不平，对父亲呢感到非常非常的生气，他埋怨了父亲。第三十节他怎么样子呢？他拒绝接受这个悔改的这个弟弟。他说：“你这个儿子，他不是我的弟弟。”他说：“你这个儿子，
compared to 他爸爸说什么东西呢？他爸爸说：“你这个兄弟，这是你的弟弟来的啊。”他说：“你这个孩子，他完全拒绝弟弟回家的，应该是欢喜快乐的事情嘛。但是他心里存着很深很深的怨恨，他不愿意接纳是大儿子的反应，甚至呢，他揭开了这个弟弟他的这个疮疤。他揭开什么东西呢？他怎么说的？他说：‘你这个儿子。’”他跟这些娼妓、跟这些妓女吞进了你的这个财产，你把这些财产三分之一的财产是蛮大笔，数目不晓得多少多。但是呢，他这样挥霍的这个哥哥，他怎么样知道弟弟是去外面，然后跟这些娼妓就吞进了这些的财产呢？到底这个弟弟去外面的时候，花天酒地，把这些钱都花在这些妓女的身上吗？哥哥为什么知道呢？哥哥难道有说风吗？难道有去明白这件事情吗？然后去看着弟弟到底做什么坏事情吗？然后回来打小报告呢？我们不晓得。但是哥哥这个时候心里面充满着许许多多的苦毒，爸爸这时候愿意接纳了，但是呢，做哥哥的他不愿意接纳，他生他爸爸的气，他生他弟弟的气。这个呢是大儿，小儿子浪子回家的时候，这个大儿子他的反应呢，他不欢迎他弟弟，他这一回，他这一来，他不是回来吗？他这一来。就这样，但是呢，相比之下，父亲的反应是怎么样子的？父亲说：“我这个儿子，父亲说你这个弟兄，父亲说他是死而复活，他是死而又活。”表示这个父亲他的反应，他是非常的疼爱的小孩，小的这个儿子。但是父亲难道是偏心疼爱的小儿子吗？不是的，他清楚的知道，刚才早上我们提到说，他分家产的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其中一个 clause 就是。当这个家长分出去了之后呢，其他的三分之是属于这个大儿子，他清楚的知道，所以父亲怎么说呢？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所以呢，父亲他是一个很公平的父亲，他不是一个偏心的父亲，他疼爱的小儿子，因为这个小儿子是他亲生的，他疼爱这个大儿子，因为这个儿子也是他亲生的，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为什么你这样愤愤不平呢？这是父亲的反应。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难道这个大儿子他不好吗？这个大儿子，难道我们在听人好像这个大儿子好像很小气样子，对不对啊？是我的话，因为宽宏大量嘛。如果我弟弟要被立了之后，然后回家的话，哇，应该是欢喜快乐，很开心嘛。这个大儿子哇，拒绝进去。大儿子怎大儿子却生气，不可进去，不肯进去。第二十八节的时候这样说，是不是表示大儿子很急躁呢？是不是表示大儿子很小气？他很冲动，他没有这个兄弟之情呢？是不是这样子表示呢？为什么这个大儿子他这么生气呢？为什么他这样冲动呢？你要知道，其实如果你好好看这个经文的话，当小儿子不知道他怎么回家，但是当小儿子回家的时候，父亲马上吩咐仆人说：“我们宰杀牛犊，我们来一个 feast， 我们来一个 celebration， 我们来大的宴席。”这个宴席开始，他们就欢欢喜喜的了。但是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人跑去田里面叫这个大儿子回来，告诉他说：“弟弟回来了，你也一起回家吃饭吧。爸爸终于宰了牛了，今天不用吃鱼啊，不用吃饼了，今天有牛好吃了。”没有一个人告诉他。当时大儿子回到家那个时候，他带着一个什么心情呢？我在外面一整天的劳碌，一整天的辛苦，我回到家的时候，你们已经开始 party 了，你们已经开始没 BBQ 了，你们完全没有任何的。这大儿子感到很生气了，你们完全没有体恤我的这个辛苦，就好像我在那边在田里面默默的在服侍，你们完全没有 appreciate。而且呢，有庆功宴的时候，你们先去庆功的，然后呢，我在背后我还默默的收拾，然后呢，你们吃的差不多要完的时候，我再收拾好，我去到那边的时候，哇，我很开心啊。心里感到很不平衡的，大儿子那个时候，他的心情就是这样。所以你不要马上说大儿子不好，不一定的。大儿子其实呢，在父亲的眼中是相当被肯定的。当大儿子一出现，第一次出现的时候，在二十五节的时候呢，他正在田间，他正在田稻田里面干活。这大儿子他是一个忠心耿耿的一个人来的。他是愿意好好做工的一个人。这个的时代，这个的
这个现在这个时代的教育里面，缺乏的不是小儿子，缺乏的是大儿子。这大儿子是谁呢？这个大儿子他是愿意好好忠心的来服侍的，他是愿意好好在那边默默的做工的。当你们在欢喜快乐的时候，他默默在背后努力的做工的，他是一个忠心的。如果教会多些这样的大儿子存在这个教会里面的话，教会是更好吗？更多人愿意忠心，更多人愿意好好的服侍，更多人愿意积极的参与在里面服侍，难道不好吗？为什么这个大儿子我们说他是另外一种的浪子来的？为什么他要违约呢？难道不好吗？他教会里面服侍，他做执事，他带领小组，他做一些事情努力的服侍，难道不好吗？这个大儿子还出现的时候，他是在田地里面干活的。第29节，大儿子自己怎么样说的？他说：“我服侍你这么多年，爸爸，你看我服侍你这么多年。”如果用另外一句话把这句话翻译出来的话呢，更贴近原文的意思呢？他的意思是：我这么多年，我一直都是这样服侍你，我任劳任怨的这样服侍你。当小儿子在家里面的时候，我做哥哥的，我担起了这个家。我来服侍，我来服侍爸爸你，我来服侍这个家。如果希望你赚钱的话，这个家可能怎么能够继续这样发展下去？怎么能够继续维持下去呢？我在那边赚钱。当这个小儿子叛逆的时候，把你的钱、把你的家产卖掉，他离家出走的时候，他去挥霍的时候，他去玩乐的时候，我这个大儿子仍然在家里面，我没有任何的怨言，我仍然忠心耿耿的来服侍你。当这个小儿子要回家的时候，我还是继续的服侍你。在开 party 庆祝这个小儿子回家的时候，我还在大场面干活，我一直努力这样忠心的服侍你。所以这大儿子有资格埋怨吗？有没有啊？所以他是小气吗？他不是小气。他没有兄弟之情吗？他不是没有兄弟之情。他那个时候感到太愤怒了，怎么可以是这样子？难道你这个做父亲的，你没有眼睛看吗？你没有眼睛看吗？难道你真是这么偏心疼爱这个小儿子吗？父亲都是疼爱这个小的，我这个大的哇，总是要吃苦的，所以就感到很生气，感到很伤心。大儿子不好吗？不，大儿子不是好。第29节的时候，大儿子说了另外一句话，他说什么东西呢？我从来没有违背过你的命。他说什么东西呢？他说爸爸，你注意听，这么多年来，我一直在里面，我服侍着你，而且你所说的每一句话，你的每个命令，我都遵守。你说要1/10的奉献，我按时的1/10奉献。你说要来祷告会，我每一次来祷告会。你说要来崇拜，崇拜从来没有缺席。你说要带领查经，没有人带领，我起来带领查经。你说当这个教会没有人打扫的时候，我愿意出来打扫。你说没有人参与这个的侍奉，我参与侍奉。你说 camp 里面没有人做东西，我就来做。你说厨房里面没有人，我进去里面。你要我做什么事，我就去做，随你随去，活你活你去。这个是我大儿子。好吧，难道你没有眼睛看见吗？难道你忽略了我这个大儿子吗？你一直说，你一直要求的，你每一个的要求，我从来没有背弃。我就继续守住你这个诫命，我守住你的话语。你要我每天读经祷告，我读经祷告。你要我参与任何的侍奉，我参与这个侍奉。你要我献上自己的时间、财产、精力，我参与这些东西。我在家里面还有其他东西做，我在社会里面还有其他的工作做，我在好多好多事情上面，我还有这个社交，我还有朋友，这些我都做。但是教会里面的本分，我从来没有缺乏过。但是为什么上帝？为什么你从来没有看到我这个需要？你的恩典只向其他人来彰显。当你有开这个 party 的时候，你让其他人来参与。为什么我在这里忠心耿耿这么久？从来好像从来没有回报过我自己。我在背后在服侍，我在 K 里面带领了这么多，这么多积极的这样的预备，还是有很多人埋怨，我还是有人这样的说：“哇，主啊，为什么你让我这样子？”然后别人的话，他妈在里面享受了很多很多，我在背后付出了一大堆。主啊，为什么我这样？早知道我不要做 K 歌 B D 了，早知道我不要这样做了。这样的话，如果是来参与 K 的话，大家会对我很好好啊。然后你在背后。那边在努力在做工的时候，别人在那边玩命啊，别人在吃喝玩乐，很开心这样子啊。然后偏偏呢，同样的你才付120块钱，为什么你要这样做呢？吃力不讨的工作，为什么我要这样做？而且呢，我得到的不是这个的赏赐。没有人说，哎，看看了，我们为这开了鼓掌，阿明的鼓掌，我们为这 Ezra 鼓掌，一个一个的鼓掌，鼓掌，鼓掌，鼓掌。岂有此理！为什么我做了这么多，我花费这么心思，这么多的精神，难道我没有考试吗？有没有考试？其他人还有考试？难道我没有这个功课做吗？
上加我身上。你们这边睡觉的时候，我还在这边想着给你们玩的那些人把他们这些 KPD 这一群的 Game Master 他们彩排过这个 game。Game 玩游戏，带领玩游戏的人都彩排过，对不对？他们付出了多少的心思？但是哎，有人觉得好像觉得哎，这是理所当然嘛，我来这边应该也觉得可以嘛。然后大家觉得哎，玩得很开心，就是享受里面他们特别享受哇，他们抓头皮抓到半死了，好像在里面服侍，忠心耿耿的服侍，从来没有得到父亲的赞赏。这是大儿子的心情，大儿子感到非常非常的愤怒。我在教会里面那么的服侍，主啊，我是这么爱你，你所说的每一个的诫命，你的实践我紧紧的守住的。你其他的诫命，你要爱神，要爱人，要做什么，你要做什么我都做的，不像其他的人，有时候来，有时候不来，又不冷，然后呢，他们偶尔回转，喝多了又软弱又跌倒。我不是那些人，我是大儿子 ，I'm the eldest， 我就是那个大儿子。我这样服侍，难道上帝你还不满足吗？为什么你的恩典不是向我彰显？为什么你的恩典向我彰显？你还要求我怎么样做的？我做到这些难道还不够多吗？你难道真的要我死吗？我死了之后你能够怎样？你到底要我做什么东西？难道我做的还不够多吗？大儿子把他能够做的一切都做了，他一直这么多年都忠心耿耿地向你服侍。爸爸说了一句话，他都遵守，每一个命令他都遵守。这个是忠心耿耿的大儿子。这大儿子好吗？非常的好啊，对不对啊？但是为什么耶稣基督会继续说到这个大儿子呢？这个大儿子到底有什么的毛病在里面？父亲对大儿子的心情，大儿子说：“我这么多年忠心耿耿的服侍你，你所说的话我都遵守了，但是你从来没有给我一只羊，你从来没有给我一只羊，让我跟我的朋友可以一起趴里，你从来没有给过我这些东西。”父亲的心情什么样子呢？流浪的小儿子。想回家做雇工，想回家做这个 slave， 做不到。为什么呢？由于父亲他们完全觉得你包容的，你回来你不需要做这个 slave。你说我为我的儿子把父亲给你的身份，但是一直留在父亲身旁这个大儿子，他的心态不是抱着孩子的心态来为主来服侍，来为他爸爸来服侍，他的心态是个雇工的一个心态。他的心态是一个劳工的心态，是一个奴隶的心态。明明留在家里面，但是呢，他的心却飘游在外面。明明是一个孩子的身份，但是他把自己当成是一个佣人，是一个奴隶来看待。所以看到这个弟弟有这个的牛羊的时候，他气得半死。这么多年我努力的服侍你，你从来没有给过我一只羊，你从来没有在我朋友当中开过一次的 party， 让我们可以一起来庆祝，岂有此理！对父亲来说，大儿子的心态出现了很大很大的问题。大儿子不能够体会父亲的这个心。父亲重视的不是这个产业的失去，父亲最关心的不是哦，三分之一的财产不见掉的，给孩子挥霍掉的，他不是。父亲重视的什么东西呢？父亲重视的是这个孩子小儿子能够回家。父亲重视的不是孩子回家说哇又死了一只牛，哇还宰下一只牛给孩子吃，不是的。父亲不是重视这个产业的，父亲重视的是谁呢？父亲重视的是一个死而复活，一个基本上死了根本没有机会的，但居然复活了，失去了又得到了，这个是父亲的一个心态。父亲非常的欢喜快乐，不是因为钱啊这些东西，是因为一个他的孩子终于回家了。所以出现了两次，这个是死而又活，失而又得的他的孩子的，他重复了。他的大儿子知道这件事情吗？他的儿子大儿子不明白父亲这个心态。他大儿子把他放在产业那边，你看这个小儿子，他跟娼妓把你的钱全部浪费完掉了。你看这个小儿子一回来的时候，你要宰这个羊牛给他吃。你看我这么多年服侍你，你从来没有为我宰一只羊来吃，一直放在物质上面。他忽略了原来父亲的心在乎的不是这些，天父的心在乎的不是你服侍了多少，不是你献出了多少，好像很伟大的样子。所以甚至耶稣基督他有一次的时候，他怎么样说呢？当马大跟玛利亚在那边听到的时候，玛利亚在那边听耶稣基督讲道，马大在那边努力的服侍，然后马大就跟耶稣基督，你看我这边努力的做一次一次做一次做一次做，你看我的妹妹玛利亚坐在那边这么懒惰，你马上叫她过来一起吧。耶稣基督怎么说呢？耶稣基督说：“这个玛利亚是得到上好的福分，你这样每天没劳碌碌的，你唯一在服侍吗？真正的服侍是在哪里？
真正的服侍是从听到爱主的道才能够产生正确爱主的心态来回应的，不是你做的更多就得到上帝的喜悦。你明白上帝的心意到底在什么地方？谁是大儿子？今天这个大儿子指的是谁？在初期，在第一代的信徒来讲，第一代的听众来说，这个大儿子是犹太的这些的犹太教的这个领袖，是那些自觉没有错误的这些犹太人，觉得我做这些，我律法我全部都守住了。但是耶稣就说：“你们是哪个大儿子？大儿子是谁呢？大儿子是那个不能够接受外邦人也可以成为上帝的选民的。他们认为只有犹太人是上帝的选民，犹太族是一个很特别的民族。”是不是因为上帝拣选犹太民族呢？不是，是因为上帝拣选了之后，他们才成为犹太民族。犹太人是谁呢？犹太人最开始的时候是从哪里来的呢？犹太人最开始的时候，他们是希伯来人 ，Hebrews。希伯来人是从哪里开始的呢？希伯来人就是当上帝呼召着亚伯拉罕就要出来的时候，然后有一群被召出来的人，然后这群人呢，后来被称为是希伯来人。他们的民族建立在亚伯拉罕与神相遇的那一刻，亚伯拉罕回应了之后，然后所以上帝的诫命一直颁发下来，然后临到这群人 Hebrews， 然后这群人犹这群人希伯来人，他们漂流了之后，当他们来到了迦南地安定下来的时候，他们住的地方称为南国，南国有北国，南国那边南国南下面那个少南国被称为是犹大国，而北国呢被称为是以色列国。北国有十个支派，南国有两个支派，加起来有十二个支派。这十二个支派，他们都是以色列人。当他们定居下来之后，北国就把自己称为是以色列人，南国就把自己称为是犹太人。所以呢，然后之后他们就灭国了。灭国了之后，1948年他们复国的时候，那南国北国合在一起成为一个国家之后，他们把这块地称为是犹大地，也被称为是以色列族。所以他们被称为是以色列人，他们被称为是犹太人，住在犹大地。他们原原本本就是希伯来人。不是因为上帝拣选了这个的族群，不是的，而是这个的族群是因为上帝的拣选而产生出来的，所以他们自认为自己是上帝特别保守看顾的。所以今天华人怎么可能成为上帝的选民呢？马来人怎么可能成为上帝的选民呢？非洲的奴隶怎么可能成为上帝的选民呢？怎么可以？只有我们犹太人是一个独特的一个的民族，他们有这样的心态。但是呢，耶稣基督。当耶稣基督不单单对着这一群的选民来说话，当耶稣基督也接触这个撒玛利亚的时候，当耶稣基督也接待这些罪人的时候，外邦人的时候，这犹太人他们完全不能够接纳，他们认为上帝的福音只能够领导他们的民族，把整个的信仰变成很民族性、更很狭窄性的一个的观念。所以耶稣基督讲这番话的时候，他对他们说：“你知道大儿子是谁吗？你们就是这个大儿子。”因为呢，你们以为你们忠心可能服侍，当神的选民小儿子回来的时候，你们拒绝承认这个小儿子做你们的兄弟，你们不愿意承认，你们是拒绝，你们是感到很愤怒。当福音临到外邦人的时候，当福音临到外族人的时候，他们就感到非常非常的生气，因为他们是大儿子，他们不明白这个小父亲的这个心。但你不要忘记，像今天早上我们说，圣经仍然是一面的镜子。当你看圣经的时候，你不是看见，这个大儿子很好玩，这个小儿子很好玩，这个好像看来看去那样子，不是的，圣经是一面镜子。当你看圣经的时候，可以从圣经当中看到你自己，你的人性弱点，圣经清清楚楚的记载。圣经为什么被称为是上帝的话语呢？因为圣经可以对我们每一个人内心直接的说话。谁是今天这个大儿子？今天的这个时代大儿子是谁呢？其实就是你，就是我。就是因为我们这些中间，我们以为自己很爱主的人，我们以为自己很亲近上帝的人，但其实呢，很多的时候不知不觉当中，我们也陷入了这个大儿子的这个的观念。谁是这个大儿子呢？大儿子是一个身在父家里面，但是心却是流浪在外口的一个局外人。他不明白弟弟回来有什么值得高兴的事情，弟弟回来就回来吧。有什么真值得高兴的事情？他不明白一个罪人的悔改，为什么需要大事庆祝？
但耶稣基督他从圣经里面说到，他说他跟罪人一样的时候，天上的天君也是都在欢呼，都在开心，都在celebrate，都在很欢喜快乐的。一个罪人悔改吗？有什么值得在开心的事情？有什么值得在开心的事情？为什么需要去传福音？传了福音之后，那个人信主 ，so what？ 关我什么事情啊？信了主之后，他又不来教会，他来教会的话又怎么样？教会聚了多一个人可以吗？又怎么样子？为什么我需要去传福音？他不觉得你这样需要。当一个浪子，当一个教会弟兄姐妹离开了之后，为什么我需要去传福音？为什么要把他找回来？他回来就回来嘛 ，so what？ 有什么？有什么大不了的事？不明白啊！弟兄们有什么值得关开心的事情？一个罪人悔改有什么值得关开心的事情？没有嘛！反正预定论我相信嘛，反正他会得救，他就是会得救嘛，他有一天一定会得救嘛，今天得救，今天不得救，明天也会得救嘛，反正迟早也会得救的。他不得救的话，他反正是预定不得救的，关我什么事情呢？一个罪人悔改有什么值得庆祝的事情？今天我们什么时候我们陷入这个大问题？先看一面。我们不明白上帝的心，我们觉得这件事情不太重要。我们觉得有什么奇怪的事情？教会里面多一个人就多一个人嘛，少一个人就少一个人嘛，就是这样子嘛。天来多一个人就来多一个人嘛，少一个人就少一个人嘛，就是这样子嘛。一个人信主，有没有信主不要紧嘛，何必花这样多的努力、这样多的精神、这样多的精力去做这些事情？我花了这么多精力，然后最后说只有一个人悔改清楚，哇，这个布道会很像很不成功的样子。只有一个人，为什么只有一个人？当你不明白上帝的心意的时候，你认为一个罪人悔改是很平常的事情。你觉得，所以，你不奇怪为什么今天弟兄姐妹我们觉得传福音不太重要的事情？我们觉得分享福音是一个很奇怪、难跟朋友讲的一件事情。跟朋友做见证的时候，讲信主的见证，要讲怎么样悔改，我有一次中间的这样特别经历，然后哇，这样唰就那一个戏剧性的一个的转变，我从小就是一个家庭基督教家庭里面，然后也不知道什么信主，就是这样子的，在主日学里面就这样子的，就这样子讲，就是这样子的，然后朋友就说就是这样子的。然后这里说，我分享那个啊，你去看啊，就跟你讲说，哇，分享了，哇，很开心的。然后这里分享，其他说，哇，分享了，很开心的。这里分享，信主说，没有，就这样子了。因为你根本觉得不需要嘛。为什么？就算他听了我见证，然后他有兴趣，然后想认识基督教，然后想认识耶稣，他有一天会回转，我有什么事情？不急的嘛，他回来就回来，不回来就不回来嘛，反正不管我他有事情嘛。就是大儿子的这个心态，他住在上帝的家里面，他住在父家里面，他忠心耿耿的服侍，他愿意好好的服侍，愿意一辈子谨守遵行上帝的诫命。但是呢，他的心却飘远在外头，他不能够和上帝的心与心。他是一个浪子吗？身体上面，他不是一个浪子，他不像这个小儿子浪子这样飘远在外头，然后很戏剧性的悔改。这个的浪子，这个的哥哥，他是。一直在上帝的家里面，一辈子在父家里面，但是心却是流浪在外头，心到处为上帝的心为心。为什么需要这么多人来服侍？为什么少一个服侍，那有什么东西的嘛？大儿子的心态，谁是这个大儿子呢？这个大儿子以拒外人、事不关己、漠然的角度来对待信仰。这个大儿子，他可能在教会当中。可能今天就在我们当中，是一个基督徒，但是呢，很可悲的，心却永远无法进入信仰的最核心。什么是信仰的最核心？什么是信仰的最核心？好好爱神，好好爱人，好好明白上帝的心意。从来不明白，认为只要做到应当做的本分 ，that's all。我不需要再明白，明白上帝的心，还我从圣经读过很多次了，都是这样子的嘛？为什么我还要继续服侍？到圣经啊，每次到会的时候，讲什么悔改，反正我都已经悔改了，反正我已经信主了，为什么我还需要悔改？今天晚上我们讲回归恩典 （Turning to Grace） 的时候，不是对那些还没有相信耶稣基督的朋友说的，在之前的时候，演讲的时候，我们已经好好的把讲过了，
今天晚上当我在 returning to grace 的时候，我是对着在座的每一位已经信主的、已经得救的基督徒说，今天晚上不是一个布道会，是一个培灵会。今天晚上，我希望你好好看见，你是不是这个大儿子，在教会里面服侍，但是是不是一点服侍，身在教会，心却一步在外头。我原本是在扶着家，我为什么要回家？我就在恩典里面，为什么我要回归恩典？我就在耶稣基督恩典里面， I'm in grace. Why should I return to grace? 对不对啊？基督徒是这样的，恩典这个名词应该是对非基督徒说的吧？应该是还没有相信那些人，他们应该需要上帝的恩典。我为什么需要上帝的恩典？反正我已经清楚自己得救了。不是，当我们提到回归上帝的恩典的时候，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好好反省一下我们自己，是不是今天我需要回归到上帝的恩典？是不是就是指这个我，圣经的大儿子，甚至指就是我，忠心的服侍，但是呢，却充满着很多的埋怨，然后看到别人领受神的恩典的时候，觉得很生气。然后另外他们又觉得，我在上帝的家里面，我为什么还要回家？回家的时候，回家，我现在在上帝的家里，我怎样回？我怎么样回到这边？我就在这边吗？我怎么样回来这边？我怎么样回来？然后越来越迷失了。就像今天早上我们那个问题里面，有一个不知道谁，不知道弟兄姐妹问着，信心，我的灵性越来越冷淡，我该怎么样？我该怎么样做？我该怎么样做让自己活了起来？我该怎么样做？我就在这边，我怎么样回转？如果我还没有信主的话，回转 OK， 回转真的是基督，我从黑暗当中，我回转向光明，哇，马上能看见了奇异的恩典。但是我就在恩典里面的，我要怎么样回去？我该怎么样回去？我该做什么东西？我死了，我该做什么东西？我要回转吗？难道我要去外面游荡时我再回来吗？我到底该做什么东西？是不是我开始不去教会啊，不参加祷告会啊，然后呢，我随便去挥霍啊，然后浪费的时候，然后有一天的时候，我的细菌发生在床上，哇，然后风平浪静，然后回转回到神的面前，是这样子吗？不是这样子，那怎么办呢？你要怎么样回归这个恩典呢？亲爱的大儿子，我们该怎么样回归到上帝的恩典？谁是个大儿子？这个大儿子，他爱父吗？我相信他是爱父的。如果他不爱父的话，他怎么能够忠心的在为你们服侍，在他家里面服侍，而且这么多年一直这样服侍，而且父亲的话一句都不违背？但是呢，他爱父的心，爱他爸爸的心，已经成为了一个习惯。习以为常了，变成是一个习惯了。每天每天做同样事情，每天很习惯。这么多年我服侍你，服侍太多年，已经很习惯了，理所当然是这样服侍。这么多年我一直在你身旁，理所当然的，我从来没有离家，我一直在你身旁，我一直在你身旁。但是很可怜的，谁是这个儿子？已经失去了、离弃了、起初的爱心那个。这些弟兄姐妹，这些我们就是圣经。大儿子，曾经你好好回想一下，当你刚刚认识主的时候，当你第一次服侍的时候，是不是战战兢兢，好好服侍？你是不是就觉得哇，第一次要领圣餐，战战兢兢；第一次要做事情，说哇，手一发汗那样子，然后呢，拿一个手放后面，这些我试过，我带领那些东西啊，然后打那些我那个时候，如果曾做过事情，曾打过那些手放放在那边嘛。一直骂，很紧张，然后久了之后习惯了，靠了很多的经验嘛，反正很容易的嘛。开会开始说哇，带说预备好了，后来说预备了，甚至预备讲章的时候开始说啊，很紧张，然后后来说反正之前的这边讲你那边讲你，然后讲哎，反正也是讲章的嘛。所以我讲章我从来不留下来，为什么呢？因为我希望在讲的时候还是重新预备，需要把约翰福音讲过的。虽然把教科书讲过了，但是我在账户拼了没有讲。为什么呢？因为我盼望能够在讲的时候，如果碰到讲约翰福音的时候，又去找回以前的自己，我是要重新再背。是一个人，你这就是现在啊，为什么不留下当初的？实在可惜了。但是呢，是一个人车，让自己重新再去找。会不会我们在教会太久太久了，已经失去了这个爱主的心？会不会曾经我们很火的愿意好好的服侍主？但是突然间冷淡下来。我来了这个教会七年了，
要经过七年，来到诊所，有好几个都是姐妹，都说哇，那时候传道就谈过，我盼望以后的时候能够信主，就有传道的哦，非常的好，好好的转变自己。然后来做牧师，说牧师，我盼望以后做传道人，非常的好。但是呢，直到现在，其实跟我讲，愿意好好的立下心志，说啊，我清楚的知道什么呼召着我，我清楚的知道我以后去牧师去做一个的传道人，做一个牧会的传道人，清楚的知道。但是这些弟兄姐妹现在跑哪去了？有时候还在考虑当中，还不能够吧？然后有些好像反正是已经忘记了。亲爱的兄弟们，可能你曾经愿意好好的服侍上帝，但是你现在还是好好在服侍上帝吧？可能你曾经神的话语感动过你，然后你愿意好好的完完全全的服侍你神啊，我在这里一起差遣我。后来我说看了太多东西，大神，你差遣他吧，或是不主要，我听不到你在讲话，或是完全听到，开始爱心渐渐的淡去。其实对神的爱是火热的爱，后来的时候太习以为常了，就是太平常了，每天都是这样把面前给背平啊，然后不断这样把开始读圣经的时候，哇，好火热，啪，把圣经读过一遍。但是读过了一遍之后呢，现在读圣经的时候还存一个火热的习惯，现在侍奉的时候还是存一个火热的习惯，还是觉得已经这么多年已经习惯了。这大儿子是谁？是那些动机他的经历，那应该属于我的那个恩典。什么意思？那个应该属于我的那个恩典。爸爸，我只有好好的服侍你，我努力的服侍你。这一只的牛杀了，应该是给我吃的。论资格，论辈分，我是大儿子；论资格，我在家里忠心耿耿的服侍，没有功劳也有苦劳。为什么你把这只羊？这只牛杀了之后，是给那个男子吃，是给你的那个儿子吃，而不是给我吃。这个恩典原本是属于我的，他是谁？他不是流浪在外头的，他是那个羞辱你的，那个败坏你名的那个男子来的。他不过这个的回头，这个恩典应该是属于我的。上帝啊，我在家里面这样，我在你的家里面这样服侍着你。为什么你不能够让我一帆风顺？为什么你让我经历过这样的苦难？为什么我如此的坎坷，如此的挣扎？我好好的服侍你，为什么我的血液碰到这样子？然后那个基督徒随随便便的人有来有不来的，那个他考试时候你这样如此的眷顾他，这个恩典 should be mine， 应该是属于我的恩典来的。为什么把这个恩典把它放在你的身上？我做了这么多，应该是有这个了，真的是我付出了这么多，你应该看到我的血吧？为什么你还让我生病，把这么多的苦难加在我的身上？把这么多的痛苦加在我身上，为什么我在忠心耿耿的服侍你，我还会失恋？那个人他乱七八糟的，他的爱情一帆风顺的，我还上帝？为什么？这个恩典应该是属于我的，为什么把这个恩典给了那个人不应该属于恩典的？心里面开始产生了妒忌。恩典是谁呢？恩典的源头在谁呢？恩典是配得到的，却得到的。如果你应该配得的，这个不叫做恩典。之前我们讲过了。什么叫做恩典？什么叫回归恩典呢？你觉得你应该得到吗？那个不是恩典。上帝有他的主权，他要给谁他就给谁。他可能说把更多的苦难、更多的磨练放在那些爱主的人身上。如果你愿意好好的爱上帝的话，你愿意好好丰富的在神的恩典里面经历神的恩典的话，如果你愿意好好遵从主的诫命的话，你愿意好好奉献给上帝的话，你愿意发现你的苦难比别人来更多。如果你好好装备自己，现身做一个传道人的话，你会发现你受到的这个挫折苦难，可能不是一定，可能会比其他基督徒来的更多。你愿意做一个忠心耿耿的基督徒的话，你愿意做一个上帝家里面一个委身的一个信徒的话，你会发现你所面对的苦难，你所面对的困难，很可能会比其他那些不忍不热的基督徒来的更多的。如果是这样的话，为什么我还做这样辛苦？只要圣主了，我就能够得永生了。然后呢，我做一个 happy go lucky 的基督徒 ，so Christian， why not？为什么还做这样辛苦？所以很多时候教会弟兄姊妹心里产生很多很多的埋怨，然后看见那些不冷不热的基督徒反而过了这样一帆风顺的时候，反而好像上帝特别的眷顾他带领他的时候，
上帝啊，为什么我不是埋怨你把恩典给他，我只是埋怨你为什么你不把恩典给同样的给我，我不要求比他更好，但是至少一样吧，或者差一点点干什么，不要差这么多好不好，你看我这样好好的服侍你的，我真的是很用心的服侍你，为什么主啊你让我这样，难怪好多好多基督徒越来越冷淡，越来越冷淡，甚至有基督徒开始陷得很多越失重的时候陷得忧郁症里面。我曾经被一个弟兄问过，不是啊，我们基督徒会有忧郁症啊，基督徒怎么会有忧郁症啊，基督徒会不会有忧郁症啊，会啊， depression 为什么会有，但你不懂得好好处理吧，基督徒也是有七情六欲的嘛，基督徒也是有烦恼的时候，也是有不知道怎样处理的时候，但是当你不懂得好好服侍，不懂得好好把这个问题交给上帝的时候，很多的时候很容易在你越失控当中的时候，你会感到越加的辛苦，然后越加的辛苦的时候，你觉得好像越不对劲的时候，然后你更多的失控，盼望上帝的恩典是个显现，然后陷入更大的苦难，然后更多的失控，然后更大的苦难，然后最后说完全不去教会了，陷入一个很大很大的这个忧郁症。一些的我认识的这个朋友做牧师做传道的，服侍了几年之后 burn out， 灯油已经没有了，灯照不能够照了，这边 burn out 已经被烧得很干了，然后呢就陷入很深的忧郁症，哇，很他们说说哦，觉得 burn out 觉得很辛苦很辛苦，很忧郁症，基督徒会忧郁症吗？会啊，为什么不会有？早上呢我提到一个人，他叫索恩·阿比基尔冈，这个人他是一个哲学家，丹麦的一个哲学家，十九世纪丹麦的一个哲学家，他是一个基督徒，但是呢他是那种天生就有这个忧郁，他本身是一个很忧郁的一个性质的，他爱一个孩子，爱一个少女，非常非常爱，那爱了个哇，愿意好好盼望能够跟他结婚，盼望跟他一起生活。但是他心里面是那种很自卑的，很犹豫。他就想，如果我跟这个女孩子结婚的话，结了婚之后，哎，我如果不能够带给她快乐，那怎么办？哇，很犹豫。还没结婚的时候，如果我不能够带给她快乐的话，我跟她结婚的话，哇，我带给她更多的伤害的话，啊，想来想，最后说，哎，不要结婚了，不要跟她在一起了，然后就跟她选择分手。分手了之后的话，更加的犹豫了。哇，分手了没有人爱我了，感到更加的犹豫了。那后来那个姐妹跟别人结婚了，哇，心都更大更犹豫。感谢主了，他就信任这更大的忧郁里面的时候，他才发现哇，忧郁的当时的时候，没有人可以倾诉的时候，他转向的时候，所以呢，他变成了存在主义者 ，Father of Existentialism， 存在主义者 ，Sir Abby Kierkegaard， 因为他发现哇，原来这么孤单的时候，原来上帝是他亲自的这个安慰。基督徒会信任这个人忧郁当中吗？会啊，为什么会？当你处理不好的时候，你会发现好像灵性越来越冷淡的时候，那你会发现啊。越来越不想参与在基督徒当中，说感觉到好像越来越不想参与服侍的时候，最好，哎，没有办法了，今天又是轮到我领唱，没办法，今天又是轮到啊，没有办法这样。然后开始的时候还没有办法来去，然后之后呢，渐渐的，很多借口开始不来，都开始借口不去了。然后弟兄姐妹问说，哇，觉得很烦那样子，然后觉得，然后一直找不到问题，然后最后说没有办法，说不是啊，我该怎么办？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灵性不是一下子变成样子，是当你渐渐的没有醒觉到，原来你的身在家，上帝的家里面，但是心却不在上帝的家中，心越渐渐越远，越远，越远，越远。如果这个大儿子就这样离家出走的话，很可能他比这个小儿子走得更远，很可能这个大儿子就从此离家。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小儿子是血气方刚的时候，他就离家出走，出走的时候哇，然后回转的时候就回转了。这大儿子是一直在上帝的家里，在父家里面，然后有天他承受不住的时候，他离家的时候，很可能他从此不要离家。亲爱的兄弟们，如果在你灵性现在的瓶颈里面，在你挣扎里面的话，你该怎么样做呢？说该怎么样做？我要怎么样回到上帝的家里面呢？我真的是不知道怎么样回到上帝的家。该怎么样回家？你回来，反思。转向上帝，你说要怎么样转向上帝？重新拾回起初的爱情，要怎么样拾回这个爱情？谁是这个大儿子？开始不满足于平淡，
缺乏激情的崇拜，崇拜好像每次都是这样，然后唱就觉得啊，主宰神，你我唱什么？在唱什么呢？啊，你唱唱什么？唱完还唱很开心啊，每个人唱。然后这一次然后三音颂，然后又是读圣经，然后又是这样，好像每次，然后突然间希望旁边有些激情。有些比较 action 的，有些比较好像比较 life 的，然后比较特别的一些，然后讲到讲来讲去都是讲那些东西，盼望能够有些更盼望有些新的一些东西。但是呢，其实要用外在的基督来满足你的话，你的心开始迷失。你开始读圣经的时候，觉得圣经好像读得越来越乏味的时候，你盼望有些特别的东西。我听来听都是听耶稣基督是复活，然后呢要爱主，要这样这样做，盼望听一些新的东西的时候。需要好好注意，谁是这个大儿子？他知道不少的属灵道理，知道不少属灵的这些名词，但是却忘记了经历神恩典的这个职分。你跟他谈话，他可以跟你谈，他是可以跟你说：“哎，我们最基督徒的，我们要读经，要祷告。今天的时候随便请人上来，高来讲一堂话呢。基本上，如果你在教会里面认识的话，你听到我和你讲话，基本上你讲这个话，基本上。”太大的困难的 ，OK， 我们要好好来做，我们要该怎么样做啦 ？OK， 我们要每天读圣经哦，要读圣经，我们需要每天的祷告，我们需要好好参与聚会，我们需要这些东西，然后这些属灵的事情都可以说出来，然后这些属灵名词都可以说出来，这些分享基本上都可以的。但是问题是，你有没有做到？你有没有做到？比如说今天我们可以加一个加一个加。如果我灵性软弱的话，我应该怎么样做？等一下，应该是读圣经、祷告，这两个是空分未错的标准答案，不可能会错。其他的都是比较不出去的，不可能会错的。的确是这样子啊，读圣经是不是啊？要怎么样读圣经呢？没有问题，要怎么读圣经？可以跟你讲。如果你每天读四章圣经的话，你一年可以几乎差不多十一个月，你可以把圣经读完一遍，从旧约到新约你读完一遍，没问题的。或者是你可以跟着教会的基督的秩序堂后面那边 ，OK， 每天读两章，然后你可以把新约读过，然后可以把这个的诗篇读过，然后可以把这个的箴言读过，没问题，要讲的没问题的。要怎么样读？没有问题，是不是可以跟你讲的？要祷告，要怎么样祷告啊 ？ACTS adoration， 然后 confession， 然后 thanksgiving， 然后 supplication， 可以跟你讲的。你要怎么灵性有用？你要参加聚会，你要参加祷告会，你要准时出席，没有问题的，可以讲的。但是问题是，你有这样做吗？你有这样做吗？亲爱的大儿子，当你在这样说，你有好好的这样做吗？我们要怎么带领的聚会？我们要怎么教会更加的复兴起来，带领更多的信徒？我们要好好的祷告，我们要好好祷告，怎么样祷告？你有在祷告当中吗？你知道这些答案，你知道，我们都知道。这些属灵的这些我们都很清楚的知道，但是问题是只是理性上面知道，心却跑得太远去了。你的祷告真是回到神面前，你跟神在讲话。亲爱的弟兄姐妹，今晚上我当知道我们需要读圣经，你说那可以，我可以读圣经，我说好像很就是这样读的时候就是这样没了。那祷告我可以祷告，祷告怎么怎么样子呢？会不会我们忘记了最基本的祷告？祷告就是跟上帝讲话，祷告很基本的，祷告就是跟上帝讲话。你跟上帝讲话的时候，你不需要太多太多美丽的词语。你跟上帝讲话的时候，你跟你爸爸讲话的时候，亲爱的爸爸，感谢你，因为你给我这么美丽的衣服穿。我感谢你，因为你用你的钱为我买的这一杯水，让我有水好喝。亲爱的爸爸，我感谢。这个时候我向你祈求，话讲的好像很佛魔的样子。你跟你爸爸讲话怎么这样讲话的吗？当然，带领的时候祷告的时候，有时候需要佛魔的，这个是无可厚非的。但是问题是，你在带领祷告的时候，你的心有没有在祷告？不用扯太远，直到每一次的谢饭祷告，不用扯太远，讲到。带领西方祷告，刚才带领西方祷告啊，不要告诉我，你们知道就好了。我不要去带领西方祷告，或者之前带领西方祷告。那么请问，
刚才带你献上祷告那一位，之前带你献上祷告那一位，你真的是为着这个东西向神献上的点，带你真的向神献上的满足啊！谢谢你给我们使用智慧，你真的是这样子吗？或者是献上祷告 ，OK， stand 出来的。亲爱的兄弟们，不是说我们不会，不是说我们不会做，不是说我们不愿意做，不是我们不是说我们不晓得要怎么样，不愿意委身，我们都很愿意在里面。但是问题回到最中心、最根本的问题，会不会我们是放太久的，我们的心里走太久，心飘到哪里去？也知道很多很多属灵的名词，但是却忘记了上帝的恩典。你还记得你第一次祷告的时候战战兢兢，根本不晓得怎么样祷告，不会祷告，但是你却就是这样跟神祷告。你还知道第一次你不是怎么说那一个，就是哇，上帝的话，上帝的话，上帝的话，真的上帝的话，就是哦，这是上帝的话。但是看的时候，上帝的话，神的话，你是不是用你的心来读？还是你真正是神明的是上帝的话？还是？你觉得这是我基督徒应该做的责任，我每天都应该做的，就是履行了我这个基督徒的责任。亲爱的兄弟们，我们会不会就是这一个，一直住在上帝的家里面，一直住在父的家里面，但是我们的心却是漂流在外头浪着？亲爱的朋友，亲爱的兄弟们，我希望浪子。他给我们的信息，不单他从这个浪子身上，不单是看到说，我们还没有信主的，我们盼望你能够回到上帝的家里面，因为上帝有永远的爱你，还等着你回来。我们盼望的从今天晚上看到，其实不是那个小，不止那个小儿子是浪子，连这个大儿子也是浪子。这个在上帝的家里面、父家里面，从来没有离开父家的这个，他也是一个心灵上的一个漂流太远太远的浪子，什么时候？要回来的，你愿不愿意回到上帝面前？愿不愿意重新拾起爱主那一颗心？启示录第二章第五节这么说：所以，应当回想你是从哪里堕落的，并要悔改，行起初所行的。你要好好回想一下，你到底是从哪里堕落的，并要回转、悔改，你心与起初所存的。当一个爱心渐渐失去的时候，你要怎么样把那个爱心再一次找回来？很困难吗？很困难，因为那个冰都是这么厚。但是你需要回转吗？你需要回转，回转吧，回来上帝家里面，你就深深上帝家里面。就好好继续每天在上帝家里面，你的心慢慢慢慢回来回来，好好想想，到底我是从哪里来的？是不是我开始功课烦了、功课忙了，我就开始第一次去教会，第一次去这个崇拜，第一次去祷告会，不去查经，然后就能够名正言顺的第五次，然后就第三次，然后第四次。然后只有偶尔去一次，然后好久好久没去，还会说我要怎么样才能够失去寻找起初的爱心？想想是来多多，你问我可以很多不同的，每一个人有不同的这个经历，但是我是希望，亲爱的弟兄姐妹，我是希望，就让我们在上帝的恩典里面，我希望我们能够回到上帝的。上帝的恩典是何等的美，是何等的善，是可以让我们去享受，是可以让我们去经历的。为什么我们在上帝的恩典里面，那是我们心却在外头？我们来唱这首诗歌，这一次我需要有点叫声。唱这首歌，我需要透过这首诗歌，你好好的重新立志在神面前。这首诗歌，我相信大家可能会比较熟悉一些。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主啊，谢谢你保守，谢谢你看顾着我。
宝贵的面前。放这个时候，我们这首诗歌，我们请回应神的慈爱。Thank you.
上帝的面前，向他亲近，他没有求神的接待。我希望我们能够回到神的面前，回归到恩典的源头，亲自向主来诉说我们心中的苦难挣扎，不是用以前很多很形式化知道的这些的祷告词，而是用心里面就是想跟上帝讲什么，去好好的上帝。希望你有可能就在这个时候你说
我这次愿意接受耶稣基督做我个人救主。虽然我不太确定我自己得不得救，但是这个时候我盼望就是能够在今天晚上接受耶稣基督做我个人救主。愿意接受这个恩典，有这样的朋友吗？如果有的话，你可以举个手让我看一下。我想为你祷告，好，感谢主，请放你手。还有，有些祷告，那你举手的，在祷告的时候，你跟着我一起来讲祷告。那我希望旁边的弟兄姐妹也跟着一起来祷告，以表示对他的一个支持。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承认在你面前我是一个罪人。但是我感谢你，因为在耶稣基督里面有救赎的恩典，有救赎的盼望。这个时候我打开我的心，我愿意接纳耶稣基督做我的救主，做我生命的主。祈求你管理我的一生，使我能够成为你所喜悦的人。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继续一下祷告。那么我再问一下，在我当中，想奉耶稣基督的名问你们，请弟兄姐妹，可能你清楚地知道上帝呼召着你，特别是要走这条比较不一样的路，要全世界的服侍上帝。可你过去已经回应了，但是这个时候你可以举个手让我看一下，愿意好好为着，特别是为着家的弟兄姐妹，你愿意说我愿用我今年的一生好好的服侍，好好的装备自己，精神学装备自己，以后在教会当中好好的服侍上帝。有这样的弟兄姐妹吗？如果有的话举手让我看一下。好，感谢主，请放下手。还有，感谢主。还有这样的弟兄姐妹吗？好，不要忘记你在神面前好好献上自己。那这个时候我要为着这一帮弟兄姐妹恩主啊，也是也知道在我们当中举手的那一些弟兄姐妹，主你知道他们，你按照他们的名字叫他们，也呼召着他们。主啊，感谢你让他们清楚的知道他们的生命愿意好好的摆上，为你来使用。主啊，虽然我们都有软弱，我们都有挣扎，我们都有不配的时候，在看回我们自己的话，主，我们真的是觉得自己不配来服侍你。但是主啊，啊，谢谢你主，与你的恩典，你的拣选就是这么的特别。你不在乎我们的背景，你不在乎我们是一个拙口笨舌，你不在乎这些，因为主，你就是个呼召者，因为主，我父亲恳求你看顾着这一帮弟兄姐妹，愿意在你面前服侍，主啊，预备他们的心。或许因此，他们接下来可能要走一个，或许是更艰难的这个属灵的道路。或许有更多的挣扎，但是主，我祈求你坚固他们的心，让他们紧紧地抓住你，让你的话语成为他们脚尖的灯，成为他们路上的光，让他们愿意一世的摆上，是一生的摆上，是永远不回头的摆上。主啊，祈求你引导他们，祈求你光照他们的生命，预备他们这个时候在大学里面好好的受到装备，预备他们的生命能够好好的来服侍着，将来的时候能够在教会里面服侍，为他们预备他们合适的神学院来服侍，来装备他们自己。主啊，恳求你使用他们的生命，让他们的生命能够成为更多更多的祝福，让更多的人因着他们的生命，因着他们的摆上，能够认识耶稣基督，做他们个人的救主，能够因着他们的摆上更加的爱慕你，更加的渴慕你。主啊，虽然我们个体的生命是如此的微小，但我也欢喜受到，我也求你接纳我们这些今日的献上。主啊，祈求你接纳，祈求你看，耶稣基督的名祷告。我们再次祷告，父啊，谢谢你，谢谢你让我们能够遇见你的恩典。虽然我们曾经拒绝
回到你的恩典当中，因为在你里面有绝对圣洁，有绝对良善，是一个完全接纳的恩典。也其实你看过这在座的朋友们，有些还没有信主的，还在挣扎的，祈求你的恩典就像那些当他们有一天的时候，也能够愿意接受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成为他们个人的救主。所以恳求你看顾着我在座的弟兄姐妹，让我们软弱的时候，我们都愿意回到你的面前。主，我们承认有时候我们做大儿子，但是主，我们相信你的恩典是够我们满足的。我们相信你的恩典绝对足够用。谢谢你，我们向这些牺牲一样完成交托。你耶稣基督的名。上次我们说，注意了，我们讲。